的是一个很可爱的人，特别的单纯的一个人。我很喜欢这么单纯的人的。他跟王菲都是同样的单纯的人。王菲也太可爱了吧，难怪谢霆锋痴心于她。最近王菲在接受采访时被要求说一句虎年祝福，对于这个要求王菲自然非常乐意笑了，随后便说出一句祝大家虎背熊腰，这话一出也是让现场所有人都笑出了猪叫。不得不说王菲是很搞笑了，说起来王菲确实是一个段子手，无论是颁奖还是在采访中，王菲都尽显北京胡同的气息，爱贫嘴，难怪谢霆锋会说王菲是个让人想保护的小女孩。如今王菲已经52岁，马上60岁的她依然是大家心中的女神。这些年她在歌坛经久不衰，无论跨越多少个时代，王菲的歌一直是口口相传，可以说能做到这么经典的人也就只有她了。在事业上没人担心她会滑铁卢，但在感情上确实相当让人担心了。与李亚鹏离婚后，王菲与谢霆锋复合，只不过两人复合至今却没有要结婚的意思，因此不少粉丝都担心谢霆锋不负责任，毕竟王菲已经上了年纪，再去稳定一个家，老了之后怕是没人照顾她。那么看完你期待他们结婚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